好，我要喂萌萌，因为我给人家起的名字。好，他就认准你了，你是他的牛爸爸了。牛爸爸了，对。这是你的乳头。啊，好好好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来了来了来了，马上来了啊，马上来了，我的呢？噔噔噔噔，好喝吗，琪琪？那我们现在去挤奶，好吧？挤牛奶吧，走吧。好的。大家怎么挤奶？我们是徒手挤奶吗？对对，徒手挤奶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是新来的那个挤奶师。我手法很轻的。我们首先要洗一下手，把手消消毒。然后我给大家做一个示范。好，好吧，我们就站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把桶放在这里。然后手的话呢，就是，你看我这样挤一下啊，那就有奶了。哎，这个有点似曾相识的感觉呀，似曾相识。然后这个手给它掐牢，把它这个乳房在上面的嘛，它的奶流到乳头上面，你把这里就掐牢，然后一个手指一个手指往下。这个我会，对，我先来第一个。好的，小鹿姐有经验是吧？要是第一个来。是的，我对我自己有经验。好的，小鹿姐，没关系的。嗨，你好，你好。这怎么不出来呢？什么感觉？哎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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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对对对，有了，有了，哇！我跟你讲啊，要这样揉，给它揉一下，然后挤这个乳头的部分。小龙姐确实会，你好厉害！对啊，牛也很舒服，它不动的，你看到没有？双管齐下，哇！我是超级无敌挤奶师。没关系的，哎，我一个大老爷们儿，今天跟你们又插花又挤奶的，我心里充满了忐忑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这边行吗？行，可以。哇，天哪！没事，他在赶苍蝇。你跟他先打个招呼，要不然你跟他熟一些。对，我们跟他不熟。他叫什么名字？花花。花花，花花，花花，花花。那是我们牧场里面最漂亮的一头牛。英俊哥，好，赵英俊要上手了。那他这个奶很脏的，奶都流出来了。对，感觉这个你都不需要，他不需要你帮。不一样。哎，很浪费的，不要动好吗？姑娘，哎，美女。哎，好，乖乖乖乖乖乖，乖乖乖乖。哦。他打我，他不开心。这个牛它自己走出来了，对。花花是生的最大的那头牛。哦，那他们的爸爸是谁呢？爸爸就刚才那哥们了。爸爸放出去了，放出去了。那哥们。英俊哥。咋了？哎呦，生气了，生气了，生气了！哇，他是不是要来找我？不会踢我们吧？不会的，奶牛很温顺的。好吧，我觉得差不多了。哎呀，这个已经流了很多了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我来拎。好的。我心里充满了忐忑。